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7月22号，礼拜二啊。最近我们礼拜二跟杨贤英老师的单元呢，我们在谈如何优雅的老去啊。那今天我们要谈一个话题哦，就是呢，你是不是可以培养自己一个兴趣哦？那很多人说，丁，我都退休这么久了，兴趣哦，这个很多人有啊。我每天可能去散步啊，然后我去健身啊，我去运动啊，我去上各种课程啊。但是这些会不会让你觉得每天都很开心呢？那如何培养真正的兴趣呢？我们要来问问我们的杨贤英老师。老师早安。丁早，各位听众大家早安。老师，你有培养自己的兴趣吗？我不知道我的兴趣很广，我每一样兴趣是什么？你很想做吗？我就一直搞不清楚什么是兴趣因为啊，为什么我会这样问老师哦？因为杨贤老师还有很多的单位团体邀约老师去上课演讲嘛。老师过去啊，你是在做环保志工，接下来就是断舍离、居家整理，后来呢又衍生这个食材整理。我们都会觉得，老师你的兴趣很广啊，你怎么会说你没有兴趣？还是这是你的工作，不是你的兴趣？那是我的生活。不能讲兴趣呢，我还讲是说，我当初喜欢环保是因为不是兴趣，是个性。我就是舍不得丢，看什么东西都舍不得。那个路边有一个猫，野猫哈，我就会很心疼。野狗、野猫我会很心疼，所以我妈妈就常会讲说，你每次跟你出去，只要到比方说到公园去坐着休息，不到10分钟，你的身边就会围了一大堆的鸟啦，一大堆的猫狗这样子哈。我就会觉得对它就是会想说那些猫怎么办，就从那边开始发想。我还想说我很多东西我舍不得丢，我舍不得用那个什么碗的，就是那个我们泡面那个碗，我舍不得，因为它丢的话地球会坏掉。就从那边研发，我才会对环保有兴趣。这样讲应该有开始重视。然后就开始就投入。我这个人是有一个缺点，就是我只要对他有兴趣的话，我是一直想要追到底的那种人，不会说好像看一下就好了那样。我追到底的那个细节又太细，你知道，我就会想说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会那样，所以研发出我做环保。那个断舍离是后来，其实我先是食材管理，我那时候要照顾我的妈妈跟我的婆婆。还有我的家的小孩，就是三种人他们的食材是不一样的。我爸爸往生以后，我妈妈后来跟我住，我妈妈的习惯居然跟我也不一样。我从来没有想到说生我养我的人怎么会，我结婚以后我发现他跟我完全是不一样的人种不一样。我妈妈喜欢到菜市场去买，比方说快要打烊的菜A 菜就会买一次买回2斤买回来他就往冰箱里面丢。那你说上面那个比方说像现在那么热的天气，太阳晒到以后会烂掉，那个上面的菜不是都烂了，他又没有跟我讲，然后过了2天全部烂掉，我就会有舍不得，就开始就想说你当初是怎么教我做食材管理，为什么你现在会是这样，就开始研发个人化的什么食材管理。然后呢，我妈妈往生以后，我才会想说我妈妈的东西多到我有点傻眼，一个房间我居然可以丢多少车，好，然后多少的衣服没有穿，我才开始走断舍离。然后疫情以后，我那时候还没有完全断舍离，先是收纳，其实不能讲是兴趣吧，是生活。疫情以后，那个疫情的时候，我问我女儿说，万一哪一天我突然走了，你会想要我留下什么？他居然回我他连想都不会想，他突然回我一句钱啊。有这个我们在节目中聊过，对，我们讲过钱啊。那个时候我不是还说很多人一定会觉得这个女儿真的是，我讲真话，他说钱啊，我跟他说那还有呢，你那些金子还值钱吗？那些金子烧一烧可能都还要融多少，那可以了，金子我也收了，那些钻石我觉得你那些钻石都是假的，你可以把它丢掉。我说那我那些书啊什么，大家有听过我在节目上有讲过嘛？他全部二话不讲2个卡车的事情啊。我说为什么2个卡车？我叫2部卡车叫他们来，我顶多多付一点钱，反正你的遗产会给我啊，反正你还有钱，你那个用你的遗产中，我连想都不要想，全部我不会过滤。他就这样讲。我照片不是已经早就毁掉了嘛？就这样讲，就反正你都放电脑，我就按个 delete 掉就好了。我突然才想到断舍离。我现在断舍离的目的是，断舍离的方法是这个我女儿会不会要？好，那我现在有没有要用？好，才会做这些事情。你说有没有兴趣？我不觉得，可是就变成是我每天很忙碌，就是在实践我的这些
生活。所以呢，这一个譬如说环保啦、断舍离啦、食材的管理啊，可能对我们杨贤妍老师来讲就是你的生活。对，但是因为还有很多单位的邀约，可能生活又跟工作又结合在一起。能不能讲兴趣？可是我觉得是有趣，要这样讲。你要问我说人要怎么培养兴趣，我不知道比方说你的兴趣是画画，那我会想，我现在已经断舍离，我就会想说，那我画画那些画以后给谁？是不是也是要烧掉？要不然小孩子放哪里？好，尤其是我们家根本都没有地方放，这样。所以我觉得我现在开始，我其实是在去年开始，我就在找对我有趣的事情。刚刚丁丁有讲说，很多单位邀约我，你们知道有趣在哪里？有趣是在观光邀约我干嘛？不是讲食材管理，是讲叫我去跟民宿业者讲说，我怎么样让他们节电，怎么样帮他们经营，让他们的客人比较多元，完全是跟我的你看历来的生活，所以完全是讲180度的不一样对不对？等一下，老师，观光局邀约你去讲节能节能跟整个那个营运的方向啊，你是这方面的专家吗？完全没有。那为什么他们要找你？你不觉得有趣吗？那老师你接吗？我接啊，因为我觉得有趣啊。我接了以后就开始后悔了，你知道我接了我好兴奋，我说你为什么邀约我？他说因为你对那个店是台电推荐，因为大家都知道因为我的生活嘛，那大家都在讲省电嘛。刚刚有讲说是因为我为什么会讲省电，那到底我要怎么省？我就做了很长的研究以后，我说省电我就很厉害嘛，甚至你们要花多少电，我通通都几乎都可以大概大约算得出来这样子就是因为这个节电我以为他说因为环保局，我也在做环保的工作嘛，环保局也常会邀约我，就是环保单位这样。他因为一个环保一个节电他就邀约我到观光局讲节能，你知道？我那时候只有想到这件事情，就好兴奋。我说好啊，没事啊，我就可以接了，因为时间也不长，才1-2个小时嘛。就好了，接了以后，当下有点小后悔，你知道？因为我们老公就讲一句，我们老公是完全永远泼我冷水，梦爷就完全泼我冷水。他是你们家永远的在野党。对对对，他是在野党。我们2个都是在野党，我也是他的在野党，他也是你的在野党。我还是我们家的立法委员。因为他只要买股票，他买了我就会念。这么高你也买得下去吗？什么什么什么，然后他卖掉了他明明卖掉的赚的钱给我。我说你为什么那么急的卖？要是明天卖，我还可以多赚一点。老师，你不会觉得你这个人很机车吗？你这个在野党就是呢，好像呢，你什么事都要念人家，又想尽好处。对，所以我的朋友就讲说，你会不会觉得你的老公对你那么好，梦也对你那么好，你为什么还这样？我说你错了，我是立法委员。立法委员的工作就是从来不会夸，比方说今天行政院长谁来，哇，你做得好棒，拍拍手。No， 没有，他永远都是在挖那个坑洞的那个人，他永远在挖缺点那个人。好事你应该要做好的对不对？那我就是那个立法委员，我永远。我说我拿了好处，我还是会讲坏话。是，如果大家不认同可以来骂我们杨贤妍老师或批评他这个跟以上言论跟丁丁无关可是我有跟他讲，我说，然后他要是有要买要卖的时候，我说跟我无关，因为我是立法委员，我就这样讲。立法委员只会出一张嘴那个骂人的嘴，其他的一点关系都没有。到现在我们相安无事，是因为反正我有个立法委员盯着我，他也是在野党，他就会讲说你为什么要接这个观光局的这个？他说你怎么讲？人家节电人家不会吗？已经换了 LED 都会啊，那冷气都会换新的而且后面还有一个更大的帽子扣到你，就是还要如何整个营运呢？好，我接了以后，他才把整个他们需要的结构告诉我说，还要讲怎么样让那个民宿就是好像增加那种营运的那个效果绩效这样子开什么玩笑？我接了，我已经接了我接了就不能退，因为那种东西你接了一退，那是整个我的生活就是一个污点嘛，对不对？不是老师，那你都这么任性了，那接了有个污点会怎么样呢？不行，我这个人就是他找我应该还会有别的好吧，我就硬接了。然后为了这个我真的烦恼3个月，
我3个月前接烦恼3个月哈，他们觉得我讲的不错，他们而且接了以后他们很好笑，他们也怕我会乱讲。等一下，老师，你已经讲过了，那个已经讲过了。哦，之前好，我要讲，我说我那时候接的 case 是我接了以后，他几乎每个2个礼拜、1个礼拜就会问我，老师你的内容会是什么？我的内容会是什么？我怎么会知道？我就随便乱掰哈。我说，我当然一开始会讲节电啦，那当然会讲到跟那个民宿营运有关的一些相关的事情。他说，然后那个重点是在哪里？他问了第3次，我就跟他说，重点是我发现说哈，以那种客人就是住客的心，就是眼光去看住客的感受去看这件事情。我会希望我住的民宿是什么感觉，去从那边去着眼这样。他就说 OK， 好了，讲完了是去年的事情，没想到上个月又来邀约了，而且是好几场的，而且时间又加长了。那就表示你上次的演讲是大家买单的咯。对，可是我又开始又有压力了，又有压力状况之下，我又觉得有趣，你知道？他怎么又接我？表示说我这方面不错。你就是这样，你说兴趣没有，就每天都在应付这个有趣的事情，就这样。对。不过如果这个事情不有趣的话，你也不会想做，哪怕是有压力啊。我们人不就是这样？就像丁丁啊，譬如说我每天去做负重运动啊，我也觉得它一点都不有趣，你就知道这件事非做不可嘛。那好，那你又非做不可，又不有趣，你只能在这种很无聊的氛围当中去找出自己的有趣点啊。还有接另外其他的 case 呢，比方说他叫我讲宠物的清洁，宠物清洁那我们不能讲，因为它跟那医疗有关系。因为你宠物，你帮猫猫狗狗开那种店，帮猫狗剪什么有的那个，但他都要拿到执照的，还要有医学知识，你知道？比方说猫狗有什么耳疥虫什么什么，你都要做这些事情，都要会。那你要我讲，也是2小时叫我讲，我除了讲说你清猫砂啦，带什么，你觉得那个2分钟都讲完的话，他找我2年，一直要我讲这个话题，你知道？那问题他找你找这个话题做什么呢？我觉得找你这些人会不会莫名其妙啊？对，我就说找我干嘛？他说不知道，就是经纪人跟我讲说就是要找你啊。杨老师已经退了第2年又来找我，那你说怎么办？好了，我就开始觉得有趣哈。也许这人就这样讲，你讲说你不喜欢，你刚讲那个负重，那你不喜欢，可是你必须要做，那怎么办？就是从里面要找出一个点，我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我觉得有趣是，他居然连了2年3年，他就只找我讲这个话题就有点好像锲而不舍的一直追着我这个话题，表示说我也许在这方面，我觉得啦，我突然有一种好像公主病还是什么病，我觉得好像他可能觉得我是这方面我可以这样的，我可以做得到。我问你这个年纪了我这么70岁的人，人家还觉得你可以的话，就表示你是真的可以，你只是不知道，人家在挖掘你的潜能，你知道吗？那你为什么还不做？所以我因为这个方法我接了，又是3个月的烧脑。可是这个当中我就接触到很多跟宠物，我也特别讲说对不起，我只对猫狗有兴趣，你说蛇啦那些我没办法，可以吗？他说可以，这样 OK。 我就觉得这个3个月我就从里面找到了一些他的方法什么的，就是找一些我能讲的，我觉得那是要有趣，有趣以后变成是我的一个又另外一个生活，又另外一个专业。所以人家要是问我说你那个猫猫狗狗怎么备餐怎么样吃多少，我完全有资料可以给这样子。所以为什么我们今天跟杨贤老师的如何优雅的老去啊，我们会谈到说是不是要培养一个自己有兴趣的事情啊。有一个妈妈打电话来，她说她退休之后呢，首先是帮儿子带了孙子嘛，又帮女儿带了孙子。那带了这两三年之后，他就跟孩子们说：“我真的累了，我不想要帮你们带了，我可不可以过自己的生活？”然后他儿子就跟他说：“好，妈，那可以，没问题。那你可不可以你既然因为他就跟妹妹商量说，妈妈帮我们带孩子很辛苦嘛，所以呢，他们打算2个人各出一笔钱，作为妈妈学习兴趣玩耍的公积金呢。那我就说哇，这个大概有多少？他说丁丁有30万。我儿子女儿说我要做什么都好，我说那不错啊，那你想做什么？他说他也不知道，一刚开始他就到各个什么老人啊长青协会去上课。上了大概2年之后呢，他就觉得很多的课程要么就不够深入，都在表面，否则我们就可以钻进
很专精的一层一层的去学习嘛，然后要不然呢就是重复性太高，然后所以他就觉得说不知道，结果最近呢是因为他的那个脚膝关节有点退化，他就觉得好像手啊也不够灵巧，所以他的那个邻居啊就找他去做这一个，刚开始是那种瑜伽伸展那种弹力带哦，结果没想到他上出兴趣来耶，他就觉得不错啊，然后每天最重要的就是他去上了2个月之后，他们的邻居就赞美他说：“王太太，我觉得你最近啊看起来很有精神，身材身形都变得不错，你最近在做什么？”他说啊，也没有啊，最近就去伸展啊、瑜伽，然后去做弹力带啊。结果你知道一被赞美，他就会觉得如果对身体也有好处啦，然后又得到别人的赞美，我何乐而不为？可是老师，我们总不能做每一件事情，就像一定要有人赞美我们才去做吧？没有，他那个赞美其实是自己的赞美啊，发现到说他自己应该也发现到说他的身形什么状况好。你刚不是讲说他做了2个月，他就很开心嘛，因为他整个人改变了嘛。你的改变会被发现到，就像说丁丁，他说他不喜欢负重，可是他必须要做，他做了以后他有感觉，他的脚痛的部分他改善嘛，所以你就变得要做嘛。所以我常常讲说，我还蛮羡慕这个大姐，你是在哪边做这个，我也想要去玩。就是我觉得她的子女很好，是给她一个公积金，你知道，让她无忧无虑的可以去。当然也是因为她前面有奉献，就帮忙带小孩这样子。那可能小孩也长大，也不需要这样带。不觉得小孩不错，是她有给一个基金，让她很无忧无虑的去花这笔钱，这样也去参加了这个，然后找到了这个兴趣。最主要是这种状况，他只要运动之类的东西，你只要有持续，就是说那个环境是他喜欢的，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开始。我常常讲是说，刚你讲这个大姐她的好处是什么？她这个 moment 哈，她只专心在一个她的那个什么弹力带有的没的，她只专心在这个，她不像之前又去上那个什么课，去上什么课，无头苍蝇。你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你只要培养兴趣，就给自己一个目标就好。我今天比方说像我来讲，我现在就是想给自己一个目标，就是我每天早上起来我要做什么事情，我持续就给他2个月到3个月的时间，我会把这个时间定在我的比方起床以后我要做什么这个上面，然后晚上睡觉我要做什么，就把它特别写在我的桌边这样前面。然后早上起来啊，我想要看那个 LINE， 想要看 FB， 不对，我上面又提醒我你现在要做什么，就从一个开始。所以要是说像我那么多，当然我的工作之外哈，假如说像平常我们听众可能没有像我那么多工作的话，你把你所有的兴趣、所有的生活简化。什么叫简化？你只要家里面有吃、有清洁、有洗衣服、有打扫，这些做完以后，你只要给自己一个目标，一个锁定它3个月。比方说我想要每天去菜市场买菜，好看菜不要买菜，或者我想要去散步到哪个地方，每天持续3个月。你觉得你喜不喜欢？你不喜欢你再换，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兴趣的开始。真的一个兴趣的开始我觉得做什么都好，倒不是说杨老师做的有多了不起，这个大姐做的有多了不起，是只要你喜欢的、有兴趣的就很了不起。所以只要单一一点，不要说今天人家约你去唱歌好好玩明天人家带你去跳舞也好好玩，你就像无头苍蝇，因为你还没有深入到那个精髓嘛。有的时候你深入了以后，你发现你不爱，那你就可以换嘛。我觉得这个方法是蛮好。通常假如说你深入了以后，然后旁边已经有一些周围朋友，然后对你的生活没有妨碍的话，我觉得那个就可以开始了。谈到了兴趣啊，老师你知道吗？我就一直在想啊，因为我现在慢慢为有退休生活做准备嘛，然后我就在想说，如果我退休以后啊，我以后想要加入一个合唱团，因为我大概在10几岁的时候有参加过合唱团。那你知道合唱团不是有分高音、中音、低音吗？然后一首歌啊会有不同的那个合唱进来啊。然后我最近就一直在想，我退休以后要做什么？我突然在想，你知道我这一辈子常想最不喜欢做的事就去唱卡拉 OK。你知道我这一辈子活到60岁真正去唱卡拉 OK 是真正自己想去的，可能不到2次。然后有些就是被迫嘛，被邀约啊什么的。我很不喜欢去唱卡拉 OK。可是我在想，如果以后啊有这样的合唱团，我真的可以去，我觉得那个是我想做的事。可以啊，就是写下来呀
一定要写下来，然后就现在开始上网找哪些，不能讲上网找，就在你家附近，因为一定要离家近嘛。最主要我是说做一个兴趣的时候，你一定要想离家近，然后你没有交通上的顾虑很方便，然后没有时间上的顾虑，我觉得可以从那边开始。我觉得任何一个想法我觉得都是可以。可是要是丁丁的话，我会觉得先从卡拉 OK 开始算讲接触，你可以在家里面买个卡拉 OK 自己唱，一定要先把自己的丹田喉咙先练好，你不能突然去人家说你谁啊，你的那个声音只适合讲话不适合唱歌可是我、先要偷偷的练，你先要偷偷，那你没有买卡拉 OK 没关系，至少你先打开，你就我们可以上网看音乐嘛，然后跟着他唱嘛。是要先开嗓就对了，一定要先开嗓。我觉得这个都是一个开始。知道我就是想说，我要尝试说，当你已经发现你想做什么，丁丁很棒，说他知道他想做什么以后他就因为有一个目标了嘛。我觉得不一定要马上去一定要先接触嘛。那我的方法要是说我想要卡拉 OK， 我其实跟丁丁很讨厌卡拉 OK， 我自己是没有去过，可是每次都被邀约。被邀约的时候我就觉得我好烦，然后我只唱一首我就想要退下来了这样。可是你说我爱不爱唱歌，我爱唱歌，可是我不会想要到大庭广众下唱。那我的方法就是我就打字的时候，我就开了我的那个 YouTube 啊什么，就听他的音乐，然后就好听的话我就会重复唱。开始有这个兴趣，觉得我有自信，我就去报名这个我跟你讲，这个合唱我合唱的声音很好听，养成这种基础。对，我觉得是一个方法。有的人喜欢画画，我觉得你就开始就随手就是拿一个本子，因为你就要先想我未来我想要做什么，你就先拿一个本子就自己画。画，你就找出你到底喜欢是油画呢，还是喜欢什么画，从那边找一个兴趣，再开始慢慢投入。就算你做不好，你只是浪费那几张纸，至少我觉得有试过。所以听众朋友，不晓得你现在是即将退休，还是已经退休的新鲜人，或者已经退休很久了，在你的日常生活当中，很多人是习惯把自己每天生活排的真的满哦。但是这些都是你喜欢的吗？你兴趣的吗？杨老师，我们就下次见了。下次见了，拜拜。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7月22号礼拜二礼拜二节目的第二阶段，我们最近都跟保健食品工程师冠伟老师谈到了认识护眼的一些营养配方那么谈到了秋冬季节，可能大家会觉得好像干眼症比较容易不舒服，但是因为这个季节天气很热有时候你进出冷气房里面很多人干眼症也是很不舒服。那但是谈到眼睛的疾病有百种前2集的节目当中，我们有谈到眼睛的营养配方难道只有叶黄素吗？很多听众朋友反映，我吃了很久的叶黄素对我的眼睛怎么没有帮助所以上次我们不开玩笑说冠伟接触的其实不是中医的整个训练，但是呢他跟一个眼科医师在设计一个眼睛营养配方的时候，他确实要谈到黄帝内经，谈到说肝开窍于目所以我们肝脏跟眼睛是息息相关的那么我们上次有谈到大家比较陌生的有一个营养成分呢，有一种植物叫杜莎藻，来自以色列那我们聊了2集，就一直没有谈杜莎藻到底它的成分是什么，以及它的成长环境是什么呢？今天我们要持续跟冠伟来聊这个话题。冠伟早安。各位听众早安，丁丁早安。冠伟，现在就像你讲的各种藻类研发的这些保健食品获得很多，不要说一般民众其实不懂，是很多教授科学家他们不断研究的一个范畴所以上次我们有谈到我们国内的苏冠斌苏博士针对鱼油对于整个失智症忧郁症的一个研究，但是他拿的这个研究的配方绝对不是外面那种浓度 20% 30% 的，一定是要超过80% 以上的，它才能够对我们人体有帮助。那么上次的节目当中，你有谈到我们中山医大的吕丰洲李教授他在2008年，也大概10年前11年前开始研究杜莎藻。可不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杜莎藻的成分到底是什么？
杜莎藻呢，其实它最有特色的部分呢，就是它本身呢藻体内所含的这个类胡萝卜素，它的含量非常的高。这个高到什么程度呢？几乎可以说是我们整个地球上所有黄绿色的植物里面第一名的冠军。那为什么它的藻体内会含有这么大量的这个类胡萝卜素呢？主要当然是因为它本身的生长环境的关系，所以才会造成呢它慢慢的演化出这么高含量的类胡萝卜素。那我们上一集我们有讲过，像这个类胡萝卜素其实是早期在护眼的保健品里面最主要最常被用到的保健原料。后来呢，只是因为对于这个抗蓝光的特殊需求，所以我们才又从类胡萝卜素里面去把叶黄素单独的把它提取出来，叶黄素、玉米黄素再把它提取出来。所以早期呢，就是这个类胡萝卜素，它是全面性的运用在所有的护眼产品的主成分里面。那这个类胡萝卜素，我们今天会讲到这个杜莎藻，主要就是因为像我们前面说的，它是在地球上所有的植物里面，它的类胡萝卜素含量是最高的。它高到什么样的程度呢？比如说这个类胡萝卜素的族群里面所包含的这个叶黄素跟玉米黄素来讲好了叶黄素跟玉米黄素呢，它的含量每100公克有469毫克，相当于是什么呢？菠菜的39倍。我们上一集有讲过，就是说今天我们如果日常生活中要摄取到叶黄素可以吃的蔬菜是什么？菠菜菠菜呢，它的效率算是最高的。你如果吃到每100公克的话，你可能就会吃到你所需要一天所需要的叶黄素了。但是呢，这个杜莎藻呢，它的叶黄素、玉米黄素的含量却是菠菜的39倍。还有呢，就是我们常听到的另外一个保健成分叫做茄红素。这个番茄红素 lycopene 呢，它的这个含量也是一般新鲜番茄的 1.7 倍。那另外呢，就是什么呢？胡萝卜素。胡萝卜素的含量这个本身有阿尔法跟贝塔胡萝卜素，是我们天然食物的胡萝卜的730倍，700多倍的这个倍数。你想说类胡萝卜素为什么会这么的多，它的浓度为什么这么高？主要就是因为呢，它本身生长的环境因为它是被发现在这个以色列附近的死海。死海呢旁边呢有一个泻湖，那它是紧挨着沙漠，所以那个地方呢是第一个它的温度非常的高，再来它的日照、它的光照非常的强烈，再来呢就是它的水源我们都知道死海是盐度最高的，所以呢它所获得的水源盐度非常的高。这么样恶劣的环境，高温、高日晒、高盐度这样子的环境呢，它本身呢这个藻体呢就会产生非常大量的自由基，所以呢它必须要抗自由基、抗氧化的能力呢要不断的提升，它才能生存下去。为了要生存下去，在这么恶劣的环境，它才会慢慢的演化出全地球上类胡萝卜素含量最高的这样子的一个藻体。本身所含的这种贝塔胡萝卜素我们把它称之为最佳黄金比例也就是呢全世界是唯一顺势跟反势比例接近于1:1的。这种比例上来讲，它是一种化学结构，我们把它称作顺势或反势所谓的这个顺势反势的比例，当它是呈现1:1的时候呢，它就跟我们人体血清的比例是相符合的。也就是说，白话点讲，就是说我们的吸收率上来说的话，会特别的好。这个跟一般的我们食物里面的这种胡萝卜素来讲的话，它的比例上来说会更好。这个就是我们人类往往会从这种极端恶劣成长环境的植物当中去研究它的营养成分。我们回到上一次冠伟有谈到了，前阵子大家很流行说我对眼睛好，我要恢复青春美丽，要吃虾红素嘛。那你知道虾红素它是生长在海洋里面完全光照不到的地方海洋底下恐怕氧气也很少，它可以存活40年呢，不需要氧气，不需要光照。所以人家说哇，它的整个
抗氧化的能力有多强。所以虾红素很多人谈到青春美丽就会想到我要抗氧化，那就等于是抗老化。同样道理有关这个杜莎藻它的整个这么丰富的类胡萝卜素当然也提供眼睛相当的营养成分。所以我们有谈到其实不止我们国内中山医大的吕丰洲李博士针对杜莎藻有做研究，像美国的哈佛大学、英国的曼彻斯特大学，他们都有针对杜莎藻跟眼睛方面来做研究。这方面是不是请冠伟跟我们做个说明？从1992年开始呢，其实陆续在美国呢，哈佛大学啦，以及呢其他几所名校他们在针对这个眼睛神经方面呢，以及呢一些比较流行病学方面呢，他们所做的各种的研究，就有采用到这个杜莎藻这个原料去做实验。那也证实了它可以降低一些白内障的风险，以及呢他们连续在15周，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这个补充眼睛营养素需要4个月的时间他就会发现呢这个视网膜的色素明显的增加。他讲的色素其实就是类胡萝卜素里面的叶黄素跟玉米黄素，它会集中在我们黄斑部那这个色素增加呢，会让我们视力改善。它的原因是因为当你前面的伤害减少，你后面的修复速度就可以跟得上。这个视力之所以能改善是这样子。那另外呢，像我们刚刚丁丁所讲到中山医大他所做的研究，一开始是做在这个保肝方面的这种研究，那后来呢在这个护眼方面呢，他们也有做过一些小鼠的研究这种动物性研究，他们就是利用这个蓝光以及这个紫外光直接去照射这个老鼠的眼球，那之后呢再用这种杜莎藻的成分呢去看这个它是不是能够保护这个角膜免受这个紫外光的伤害。除此之外呢，除了这个角膜，还有这个眼睛的这个上皮组织的修复等等其实呢他们经过这个动物实验都发现非常有明显的效果。所以研究这个配方的时候呢，我们把这些数据资料提供出来，那眼科医师也认为说，那这样子的话似乎是比我们以前单独就是只使用叶黄素来说的话呢，它的功能性上面来说会比较全面一点。那另外您刚刚讲到说像虾红素没有错，它的抗氧化力非常的强，但是抗氧化力强呢，就我们眼睛来讲，它也主要只能作用在脉络膜的部分。因为呢我们的这个视网膜能够进去的营养素其实只有 DHA 跟叶黄素、玉米黄素或是维生素 A 这些的。那像这种虾红素啦、茄红素啦，或是像 EPA 这些都是消炎的、抗氧化这样子的成分呢，其实它都只能作用在视网膜的外面，也就是脉络膜层，作用在微血管层。所以它的抗氧化力能力再强，虾红素呢其实也就是负责脉络膜的部分，它并没有办法处理到这个视网膜眼球里面的这个问题所以呢我们今天单纯都只是选用高剂量叶黄素，或是说你去挑选这个单方的这个虾红素，其实都不够。最好就是说这个配方上来讲你必须要面面俱到了。也就是说呢，像我们讲到后面的循环呢，今天你是用这个 Omega-3 也好，用虾红素、茄红素也好，但是呢这个只是在血管的抗发炎的部分，血管不发炎了，不堵塞了，营养素可以往前面送了。那你要往前面送什么东西？能够进去眼球的就是 DHA 以及呢叶黄素、玉米黄素或是维生素 A、贝塔胡萝卜素，它可以转换成这个维生素 A 这样子的营养素呢，你把它包含在这个整个护眼的配方里面呢，自然就会比较全面一点。聊到了有关眼睛的营养概念刚才我们的冠伟很清楚谈到这样的一个概念，就让丁丁想到最近因为我们在讲眼睛的营养配方概念嘛，我们有接到一些听众朋友反而打来问说，丁丁，那鱼肝油呢？其实我们过去在教导大家分辨所谓的高浓度 Omega-3 鱼油的时候，我们那个时候就有针对鱼肝油帮大家做了一次复习。可是最近谈到了眼睛
很多人又打来问有关鱼肝油的问题，甚至有一个大哥跟我讲说，丁丁，哎呦，对眼睛的营养哪有那么复杂啊？我小孩子从小就吃鱼肝油，我老婆我也是教她吃鱼肝油，我自己也吃鱼肝油就够了，哪来这么多花样啊？鱼肝油来讲呢，它其实呢最主要摄取到的营养成分呢就是维生素 A 啊。鱼肝油跟鱼油是不一样的，这个我们以前也说过，所以再提醒大家一下，就是说以鱼油来说，它是不饱和脂肪酸，那它里面呢就是 EPA 跟 DHA。EPA 跟 DHA 我们把它称为是 Omega 3，Omega 3的族群里面包含了 EPA、DHA， 这个是我们吃鱼油所吃到的营养成分。就眼睛来讲， EPA 它作用的是在眼球外层的这个微血管层，帮助你血管畅通。那 DHA 呢是在眼球里面帮助你修复这个感光细胞，视网膜上面的感光细胞。再来第二个是说我们的脑神经、脑视神经的部分，我们的视觉皮质区，它在接受这个视神经传递到大脑过来的讯号，我们也需要健康的脑细胞来接受这些讯号。那这个健康的脑细胞当然也一样需要 EPA 跟 DHA。DHA 一样是脑神经细胞的组成成分。鱼肝油不是这个 EPA DHA 了，它的概念主要呢是摄取这个鱼肝油里面的维生素 A。 那维生素 A 其实我们从一般的食物里面，比如说像菠菜，我们去吃到这个类胡萝卜素里面的贝塔胡萝卜素，它呢在我们体内会自己转换成维生素 A。 所以如果你一般有在吃这个深绿色的植物蔬菜的话呢，其实维生素 A 是不至于会缺乏了。鱼肝油它在补充维生素 A 的时候，只有一点要特别注意是，这个鱼肝油它里面维生素 A 它不是在我们体内经过转化的，维生素 A 直接补充的话，它还是要经过肝脏。那这个经过肝脏，也就是说当你如果过量的时候，那可能还会造成这个肝脏的负担。可是相反的，如果你今天是从食物里面的贝塔胡萝卜素去身体转换成维生素 A 的时候，它有一个差别是，我们身体是依照我们所需要的量才去转换贝塔胡萝卜素变成维生素 A， 不会有过量的问题。可是今天你如果是由这个补充品去直接补充维生素 A， 或者吃鱼肝油，它可能就会造成你这个摄取过量，会造成我们肝中毒、肝脏的负担。所以过去曾经有一个案例，就是一个小朋友他吃这种鱼肝油的软糖，那因为他就把它当作是一般的糖果吃，结果一直吃个不停，吃到后来呢，因为维生素 A 摄取过量，造成他肝脏肿大。所以这个是一个要注意的地方。你今天是直接摄取维生素 A 的时候，变成是我们的肝脏要照单全收。那实际上呢，你的眼睛所需要的，它的量其实并不多。我们如果从日常生活上吃到的深绿色的蔬菜里面的这个贝塔胡萝卜素，它就会按照我们体内所需要的量自己去转换，这种是比较天然、比较安全的方式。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科学家他们要从这种天然的杜莎藻这样的一个植物成分里面去萃取出来的营养成分作用在眼睛，是因为它含有丰富的营养素，譬如说阿法、贝塔这种类胡萝卜素、玉米黄素、叶黄素、茄红素、叶绿素，甚至维生素 A、B、D、E 以及矿物质的部分呢。所以人家常说，如果你在一个恶劣的环境当中，这种植物它的营养成分都非常的丰富。那么谈到眼睛的营养，为什么我们要这么在乎呢？所以冠伟给丁丁的一个讲义问了一个问题眼睛到底属于身体的哪一个系统这样说起来还洋洋洒洒它属于神经系统、内分泌系统、心血管系统、消化系统、肌肉系统、淋巴系统跟呼吸系统这个答案是什么呢？刚刚丁丁念了这么多的人体的系统，那我想大家应该第一个印象会猜的可能就是神经系统。为什么？因为眼睛里面有视神经嘛，视神经才能接受，才能去转换这个光的讯号，成为我们看到的画面。没有错，视神经这是第一个。那其实第二个呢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心血管系统。心血管系统它负责什么？它负责我们
眼睛的运作正常的代谢，营养的代谢。比如说我们这个蓝光照进来，照到我们眼底的视网膜的时候，感光细胞接受到这些能量，这个能量呢，其实呢，它一方面呢产生讯号，电子讯号，一方面它也造成伤害。所以当它造成伤害的时候，就要靠这个感光细胞背后的这个脉络膜的微血管呢，加速它的血液流量。它加速血液流量的概念像什么？好像是在散热一样。好，所以我们通常眼睛在注视着某一个地方，我所谓的注视是你有聚焦聚焦注视在一个点上的时候呢，我们脉络膜层的微血管的血流量就会增加 20%。 这个增加 20% 是在做什么？就是第一个，它在帮助它代谢，帮助它散去这个能量好，这个蓝光的伤害。还有呢，就是把这个新的这个 DHA 等等这些营养素送到前面去补足这个受伤的这个感光细胞。你只要一接触到的光线，我们的感光细胞是不停的在受损，但是它同时也在后面不停的重建。所以现在就是说，你前方的受损的速度呢，如果可以减缓，让我们后面的重建的速度可以跟得上的话，那这样当然是最好，我们就可以慢慢的改善我们的视觉系统。那为什么讲到说这个心血管这个部分，还有一个部分就是我们的脑部脑部呢，血液它供给我们的眼球，让我们的这个视神经它可以正常运作，接收讯号。那这个讯号呢，透过这个神经系统传达到我们大脑后方的视觉皮质区，传达到这边之后呢，接下来要如何形成这个影像？这些神经讯号要形成影像，它要靠的就是这个脑神经细胞。脑神经细胞一样，它需要这个心血管系统，它供给它新鲜的血液。那这个时候呢，如果你有摄取到像 EPA 这样的营养素呢，它就会让我们这个脑部的微血管层它会维持它顺畅那 DHA 一样，它可以进入到我们的脑部，供给这个脑神经细胞。好，所以呢，我们的这个视觉，我们身体里面的所谓的神经系统跟心血管两大系统。那上次我们在上课的时候，其实有一个学员他很可爱，他说：“哎，不对哦，老师，好像这个肌肉系统好像也是我后来想想，好像也是因为我们眼球要转动有好几条这个肌肉在牵动，包括我们的这个水晶体的伸缩可以看远看近，这也是透过它周遭的睫状肌似乎也非常有道理所以确实一个眼球的作用它是我们身体各个部分的分工合作你今天说免疫系统其实也算在里面因为你眼睛也会受到感染嘛，那这时候需要一些免疫细胞来帮助这个消除这些外来的细菌感染。所以确实我们的眼睛绝对不是单一的一个系统可以独立完成这个视觉的工作，一定是面面俱到，要相互配合，大家分工合作。所以同样的，我们今天在摄取营养素也不可能是一个单方叶黄素或是单方虾红素你就可以处理所有的问题。这个就是因为丁丁跟冠伟做过专访，也上过冠伟谈到眼睛的课程，所以刚才不是问问题吗？眼睛到底属于身体的哪一个系统？刚才冠伟很清楚的谈到了神经系统、心血管系统。其实丁丁也是眼睛一直在看肌肉系统，因为呢，我们人体这一张筋膜网其实牵动了我们身体的五脏六腑那么有关这方面呢，下次节目当中我们会持续跟冠伟来聊天冠伟，我们就下次见啦。OK， 下次见，拜拜。拜拜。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7月22号礼拜二要特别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我们最近保健食品原物料2重优惠正在进行当中我们的服务专线0225703329 0225703329。你对于我们直播的内容有任何要批评指教的，麻烦您在早上的9点到下午的5点拨打我们的服务专线
0225703329。丁丁最近接到很多听众朋友的电话，要团购橄榄油。他说：“丁丁，你们今年油怎么这么快就没了？”我说：“没办法，今年大家团购反应非常的热烈哦，所以呢，要等到年底哦，团购登记橄榄油要明年3月才会来到台湾哦，真的非常的抱歉哦。那么节目的最后，我们来听听兆轩自播的医疗资讯报道。听众朋友早安，我是兆轩，今天要跟您分享的文章来自 Health and Hope， 作者李芷涵所写的感冒好了还持续咳嗽，4大常见原因，4种方法帮助缓解。感冒痊愈后就怕持续的酷嗽，时不时就干咳一下。而为什么感冒痊愈后还会持续咳嗽呢？重症医师黄轩说，可能是感染后还残留病原体，以及支气管炎、呼吸道免疫过度反应以及上呼吸道敏感性导致。黄轩医师表示，感冒是一种最常见的呼吸道感染，通常会引起发烧、喉咙痛、流鼻涕和咳嗽等症状。而虽然感冒症状在一段时间后可以自然消退，但许多患者在感冒治愈后仍然会出现持续咳嗽的现象。以下是感冒治愈后仍持续咳嗽的常见4大原因。1、残留的病原体。一项发表在临床感染病学期刊的研究指出，病毒在感染结束后可能仍然在呼吸道内存留，而这些残留的病原体可能持续刺激呼吸道黏膜，引发持续性咳嗽。病毒残留病原体所引起的持续性咳嗽有以下几方面的原因。2、呼吸道黏膜受损。病毒在感染过程中会破坏呼吸道黏膜，使其暴露于空气中。当感冒症状消退后，受损的黏膜可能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完全修复。在此过程中，残留的病原体可能会继续刺激受损黏膜，导致持续性咳嗽。病毒感染会引发呼吸道的炎症反应。研究发现，即使呼吸道症状消退后，发炎反应仍可能持续一段时间。这种发炎反应会刺激呼吸道黏膜，引发持续性咳嗽。免疫系统反应。病毒感染后，免疫系统会产生对抗病毒的反应。然而，在部分情况下，免疫系统可能对残留的病原体过度反应，进一步刺激呼吸道黏膜，导致持续性咳嗽。3、上呼吸道敏感性。据呼吸医学期刊发表的一项研究表示，感冒后上呼吸道可能仍存在发炎，使其变得敏感。这种敏感性会导致患者对各种刺激如灰尘、烟雾等反应过度，进而引发持续性咳嗽。4、支气管炎。感冒治愈后，患者可能仍然存在支气管炎的隐患。根据胸腔医学期刊研究，支气管炎会引发咳嗽、痰量增多等症状，并且治疗过程可能持续较长时间。过敏和哮喘学报期刊的一篇文章提到，
感冒过后，部分患者的呼吸道可能会出现免疫过度反应，这种现象使得呼吸道对各种刺激更加敏感，容易出现持续性咳嗽。免疫过度反应可能与遗传、环境因素、感染、过敏等因素有关。维持室内空气湿度，避免吸入刺激性物质，帮助缓解咳嗽。若感冒痊愈后持续咳嗽，黄轩医师也分享下列方法帮助缓解咳嗽，包括保持室内空气湿度适中，避免吸入刺激性物质，使用非处方止咳药物以及支气管扩张剂治疗。根据室内空气期刊的一项研究表示，保持室内空气湿度适中，有助缓解上呼吸道敏感性，减少咳嗽。使用加湿器可以保持室内湿度在40%至60%之间，这有助缓解呼吸道黏膜的刺激，进而减少咳嗽的发生。还有避免吸入刺激性物质，如烟雾、灰尘、香水等，可降低呼吸道对外界刺激的敏感性，减少咳嗽次数。因此，若家中有小孩或老人感冒治愈后持续性咳嗽，应避免在其面前抽烟。黄轩医师说，科克兰系统评价资料库期刊的一篇综述中，使非处方止咳药物如愈创、甘油醚、枇杷膏等，对于缓解症状性咳嗽具有一定的疗效。愈创、甘油醚是一种常见的非处方止咳药物，其主要成分为甘油醚，通过抑制咳嗽中枢神经，减少咳嗽反射。此外，还有润滑和保护呼吸道黏膜的作用，有助于缓解刺激性咳嗽。至于枇杷膏是一种中成药，主要成分包括枇杷叶、川贝母、桔梗等中药材，具有清热化痰、润肺止咳的作用，可以帮助减轻咳嗽症状，增加黏膜润滑，降低呼吸道对刺激的敏感性。不过，黄轩医师也提醒，虽然非处方止咳药物对于缓解症状性咳嗽有一定的效果，但患者在使用时应注意遵守药物的说明，以及注意与其他药物的相互作用。若持续性或严重咳嗽，应及时就诊，以确定病因，并接受适当的治疗。而支气管扩张剂通常用于治疗支气管炎、哮喘等呼吸道疾病。它的主要作用是通过刺激支气管平滑肌上的贝塔2受体，使平滑肌放松，扩张气道，这有助于减轻因支气管炎引起的气道狭窄、痰塞等症状，进而缓解持续咳嗽。在使用支气管扩张剂时，还是要遵守医师指示，并注意相关副作用。最后，黄轩医师也提醒，患者在选择相应方法时，应根据自己的具体情况和医生的建议，选择合适的治疗方法。另外，若已经持续咳嗽超过21天，
应密切关注自己的健康状况，及时就诊，以便确诊和治疗潜在的疾病。在某些情况下，持续性咳嗽可能是更严重疾病的标志，如哮喘、肺部感染、肺癌、肺纤维化等。因此，持续咳嗽超过21天，应及时就医，接受适当的诊断和治疗。那以上资讯提供您作为参考，我们就下次见，拜拜。